来看看呢，虽然这个花加沙台风啊，最快不排除8点半有可能脱离呢这个暴风半径，因此呢就要来这个解除陆上台风警报。只不过我们大家知道，它不只是风王，而且它的整个外围环流结构实在太大了。即使呢距离它的台风中心也有600公里之外的，现在呢在宜兰的山区、花莲的山区，现在呢随着这个迎风面打进来的，几乎都在整个东半部，尤其呢在东半部受到地形影响，在山区呢雨势是更加明显。现在包含呢，在花莲的山区，时雨量都突破了40、50毫米，相当的可观。而除此之外，在这些雨多的地方，包含了恒春半岛，那么屏东的山区，再加上双北，尤其大台北的整个东侧啊，雨量呢，其实间歇性的也是一阵一阵都还蛮大的。因此要提醒大家，这样的水汽比较多呢，再加上啊整个迎风面的雨势，这雨除了今天一整天呢，明天稍稍的减缓，但雨还会持续下，还有这2天要等到礼拜4。雨势呢才有机会持续的停歇。接下来我们来看看，现在警报单还是持续发布哦。来看看呢，这个台风跟其他不一样的，过去呢只要侵袭过台湾，离开的时候，现在已经整个呢距离台湾来到了340公里，暴风圈半径都已经脱离台湾了，但是它依旧维持在昨天的巅峰啊，最大风速每秒58公尺，也就是来到它的威力巅峰，强烈台风，而且暴风半径也完全没有减小，320公里。好，比较幸运的呢，就是它没有直接侵袭台湾的陆地，包含了菲律宾有上万人直接撤离。接下来首当其冲的，包含香港跟广东，也将会有相当可观的灾情传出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看这2日累积雨下的最多的地方，不过短短2天。屏东的太武乡现在已经突破了400毫米，来到了超大豪雨等级。而另外包含了宜兰的山区、花莲山区、台东，现在也都突破300毫米。即使呢是距离台风眼最远的新北乌来，也来到了260毫米。而接下来下张图表，我们再来看看呢。好，目前刚刚提到的，今天虽然风势渐渐没有台风天的感觉，但是雨势呢还是非常明显。首先呢，紫色部分就是因为雨势持续的累加，最高等级的来到了花莲跟台东的山区要小心，今天依旧发布超大豪雨特报。第2个等级呢，大豪雨就是红色的部分，包含在宜兰的山区呢，以及高雄、屏东的山区。另外再加上呢，宜兰、新北、桃园以及呢台中南投的山区，这些地方则是发布橘色的豪雨特报。而整个中央山脉以西，昨天几乎没有下什么雨，因此今天雨势迅速的累加。大雨特报的部分包含了基隆、双北、新竹，再加上台南、高雄、屏东的平地。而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持续影响台湾的时程。目前来看看东半部为什么雨势来到超大豪雨？因为昨天就开始下，今天继续下，明天还要再下。比较不一样的就是在中央山脉以西的部分呢，现在陆续呢，因为整个台风眼已经回南了，吹起的这西南风因此呢，首当其冲在西半部呢，除了北部的雨势比较明显之外，另外呢，就在嘉义以南，尤其呢在高雄、屏东这几个地方的山区一整天累积也都不排除上看100毫米。好，因此呢，即使到了明天呢，这雨势持续主要比较红色系的地方依旧是花莲、台东的山区，但是呢，西半部明天虽然雨势有机会趋缓，但是主要呢接近山区的部分呢，雨势还是蛮明显的。好，我们接下来再来关心呢，主要的这个重点整理，花莲、台东依旧还是受到影响的热点。即使今天8点半解除了陆上台风警报，雨势依旧明显，要小心有豪雨以上的等级，尤其在接近山区的地方。第2个等级呢，包含了宜兰，再加上台南、高雄、屏东这些地方容易有大雨或大雨以上的豪雨等级。而另外呢，雨下的比较少的地方，还是要小心沿海地区，包含了桃园跟嘉义有间歇性8到10节的强阵风可能发生。以上是这一节的台风快报。